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泽清啊。今天过周六了，睡了一个懒觉，到了上午10点多才起，有点饿了，然后现在想做点饭吃，在网上买的烤冷面呢，昨天收到了，然后今天我就想自己做一下，看看怎么样，好不好吃。好了，那我们一起来做烤冷面吧。这个就是我在网上买的烤冷面，在李佳琦的直播间买的，感觉应该还不错吧，超级便宜，这一袋儿才刚6块多钱，10片，等于是6毛钱一个，真的还是好便宜。然后这个呢，是一包酱，烤冷面的酱。哦，每一个都是独立包装的。先做一张，先试试，都是这种独立包装。好了啊，我们做好了，三张烤面筋，我先尝一尝。很香，如果有香菜的话放进去应该更好，但是我家里没有香菜了。2个鸡蛋，3张烤冷面。啊，还有午餐肉，昨天吃剩的，还可以啊。没有外面做的好吃，但是我觉得也不难吃。不错，不错，不错。好了，那我就先吃饭啊，不跟大家说了，拜拜。